streets, J number four, Saint Laurent feet, put it on toes, take it with me, double your dose. 现在是暑假，这小孩子们去什么地方玩是大家家长操心的事。我们才带小朋友去这个上海自然博物馆度过了一天，非常的开心啊！小孩子学到很多知识，回来以后成了十万个为什么啊！老是在问他在自然博物馆看到的东西。那现在上海的家长们又要开心了，7月17号上海天文馆开业了啊！这个上海天文馆非常的漂亮啊，如图所示，这个地方有很多科普的东西，那7月17号，如果你想尝个鲜的话，要赶紧预约，到这个上海天文馆里面，毕竟天上的知识，航天的很多知识，真的对于小朋友来讲是特别有吸引力，这些事情可能在平时生活当中不太容易看得到、摸得着。但是到了上海天文馆，一切都有答案啊！更何况我们现在有航天员正在这个九天揽月啊，正在外太空，他们还出舱活动过，是吧？这些新闻对小朋友来讲都是新鲜事儿。那这背后都有些什么原因，都有什么原理啊？借着去上海天文馆参观旅行啊，一定是能够告诉孩子们很多新鲜的事情的啊！会非常的有教育意义。那上海天文馆在什么地方呢？哎，这个图一看，哇，真远啊，非常的远。你看到这个圆的这个就是滴水湖啊，那看到蓝色的大块都是大海了，这真的就是上海了。上海其实不靠海是吧？上海市中心离这个滴水湖还非常的遥远，所以要带小朋友去看上海天文馆，绝对是一件值得下定决心的事情啊！好在其实交通非常的方便，因为什么呢？有地铁，有16号线，所以你可以坐16号线到这个终点是比较好，临港大道站还远了一点啊，坐到终点，坐到终点站呢，往回走，滴水湖站。再往回一点就可以到骑个自行车啊什么的就可以到上海天文馆了。其实这个地方应该说是非常好玩的地方那确确实实对于小朋友来说呢下点功夫花点费点神费点力也是值得的所以那作为家长来讲能把小孩带到这个地方你看这个当初还没建好的样子，还有人在这地方晒谷子呢，一片空白是吧？但是现在上海天文馆已经建好，当然自驾去是比较方便的，自驾开车到这儿玩一趟的话呢，也是一个不远不近的一个小小的旅行，而且临港好玩的地方还是蛮多的，所以可以轻轻松松快快乐乐的度过这个暑假，在浩瀚宇宙当中了解无穷无尽的知识吧。